接下来是本周的全球国歌系列，一起来听听中欧波兰的国歌。那么第二次世界大战爆发，让波兰先后被纳粹德国还有苏联占领。到了1989年，华勒沙成功的推翻共产政府，建立民主体制，也改名为波兰共和国。而波兰国歌正是在歌颂如此可歌可泣的历史。